整一杯爽飞了的酸梅汤七七八，两片柠檬狠狠倒汁，啊给开，一点点冰，这是不是360米要帮我康康？笋儿，对40米要酸梅汤浓缩汁。哎呀哎呀，下瞎了，跟果蜜是同一价。这一桶能喝20到30杯，咱们在海底下嗷嗷捞肉菜的火锅店，没错，就是这个酸梅汤，无敌旋风。OK OK， 浅尝一滴，哇哇，哎呀，就这小日子我是顶不住了。OK OK， 简简单单做一杯柠檬红茶，刚刚好喝。开笋儿，伯爵红茶冷萃茶，搞里头。OK OK， 一点点冰，真的就一点点。风球自乐，我属于是。摊子秘制的百香柠檬蜂蜜，当然了，你可以直接只放柠檬，20米的果蜜不放不行。OK OK， 隔了隔了，今天天气可真是明媚啊，好快乐，让我来浅尝一滴。